宝们好，面具这个牌子其实在我们香圈里面还是挺出名的，几乎是要人手一支。那我这次收集了13支面具的香水来给大家一次讲完。如果我的香水测评对大家有帮助的话，记得要点赞收藏哦。我们往下看吧。俄罗斯茶，这是一支非常重口的茶香，它的前调瞬间可以让你感受到的是薄荷、胡椒、树莓和茶香，1分钟之后呢会出现浓郁的烟熏感，是那种非常非常干裂的木头，之后的香气呢是会慢慢的转淡，带有一点点轻微的粉香感，是一支非常有男人味儿的香水。它的香感呢会跟纳斯玛图的那支黑色烟草有的一比，它的尾调会很好闻，会更加适合30+、35+、40+有阅历的男生。年轻的女孩子在男孩子身上闻到这个味道真的是没有什么太大抵抗力的。等待的前调是略带苦感的橙花油，3分钟之后呢会转成鸢尾根，那个鸢尾根是有轻微的朦胧的感觉，但它不是脂粉感，它的香气很低沉，花香也不是特别的明显，它整个的香感呢就是以鸢尾根和鸢尾花为基础，很适合去搭配一些休闲的中性风格的服饰，男生女生都可以驾驭嘛。鸢尾是一种很贵的香材，所以这支你们就可以闭眼冲。Tango 这支我之前也有介绍过，是我自己还蛮喜欢的一个味道，它整个香感的香调呢就属于非常东方气息的花香调，里面的油脂感非常的丰富，肉桂混合着香草、玫瑰和茉莉，还用到了大量的安息香脂，所以它整个的香感就被铺垫的特别的扎实和厚重，是很好闻的中性花香，你可以拿来日常穿，也可以作为侍寝香，非常的温暖和安心。基督山伯爵这支刚喷出来是很柔和的酒香和木香，会带有一点点的烟丝感，它的香感是很淡微甜的草木香，如果你不喜欢花香也不喜欢果香，那这支草木香可以尝试一下。再来讲3支花香调，爱情沙绿它刚喷出来是酸甜感的玫瑰花香，它里面有黄葵的木感，也有老鹳草的草感，显得整支玫瑰花是特别中性的花香感的体香，这个味道男女生会通吃。光影之舞刚喷出来的30秒是非常明显的酸感，酸感慢慢转温柔而低调的晚香玉和茉莉花香，这里的花香不是很性感的明撩型，是很沉稳的，会带有一点点轻微脂粉感的花香。30分钟之后呢就会转木香和乳香，乳香的存在会让整支香感变得特别的耐人寻味，很适合30+的女生。海明威它的前调是非常清苦的大黄，3分钟之后呢就会转微甜的香根草，整个香感也都是比较线性的，是属于温暖的草木香和雪松木，喜欢淡淡的不喜欢甜香的可以来看这支海明威。罗曼莎这种酸绿感不是那么容易接受的，10分钟之后呢紫罗兰叶会跟香根草结合在一起，是那种特别的绿，给人的感觉是在森林里面阳光照不到的那一面，还会带有一点点苔藓，如果说你能够忍得过前调，那它的中尾调是值得去尝试一下。金扇它的前调是带有皮革感的柠檬香，一点点微苦的感觉，3分钟之后呢会转微甜的玫瑰和紫罗兰叶，这里面的紫罗兰叶的比例呢还是非常大的，所以它整个的香感是偏向于绿感为主，整支香感就属于微甜的叶香。曼达拉刚喷出来感觉是豆蔻乳香加丁香，它的焚香味是包裹在豆蔻里面的，整个给人的感觉就是非常的辛辣和温暖的木质香。泰拉尔巴这支香感是带有果脯味的微甜的鼠尾草，3分钟之后呢会转凉凉的桃金娘和百里香，是还蛮特别的一支果香。反射这是一支很清新的橘香加醛香，给人的感觉就是温暖的草木感。在这13支里面，我自己最喜欢的 Tango、 俄罗斯茶、鸢尾和基督山伯爵，有没有香气戳中了你？评论区告诉我吧。